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2024年朝鲜派向库尔斯克地区的 1.4 万名炮灰士兵，将军的恩情还不完，但将军的恩情远不止于此。7月25日，泽连斯基透露，俄罗斯准备再引进3万名朝鲜士兵参战，同时朝鲜甚至准备向俄罗斯提供其最新的弹道导弹发射器。我实在很好奇，曾经喊着3天拿下基辅的俄罗斯，为什么会缺人缺到天天借人的地步？面对3万太阳亲兵，乌克兰又将如何反制？俄罗斯为什么会缺人？很多人喜欢将问题归结于俄罗斯凄惨的生育率，这答案不假，但真正答案其实比这个更讽刺。根据泽连斯基公布的最新数据，今年前7个月，俄罗斯动用了全方位的宣传与高薪诱惑，好不容易拉了22.1万人加入武装部队，但同期俄罗斯在前线的伤亡是多少呢？整整22.55万人，其中13.1万人直接阵亡，近9.3万人重伤，入伍的速度甚至赶不上战壕里消耗的速度。另外，俄军的前线医疗也很给力。根据相关媒体报道，俄军前线的医疗照护糟糕的像是一场灾难，止血带靠凑，破伤风靠硬扛，大量的伤员在战壕和检疫营地里因为得不到救治，直接由轻伤拖成了重伤，再由重伤变成了阵亡。士兵一旦被手榴弹破片伤到，要做的第一件事不是等待治疗，而是赶快写完遗书，然后静静地等待伤口感染，英勇牺牲。那么既然人不够，为什么普京不直接在本土搞全国大动员？原因很简单，如果在莫斯科和圣彼得堡强行抓中产阶级的宝贝儿子们上战场，克里姆林宫的屋顶恐怕第2天就要被掀翻。哪怕是部分动员，也已经没有多少俄罗斯人愿意相信克宫的鬼话了。不敢动员本土精英，前线又急需填坑，莫斯科就只能捏着鼻子向平壤借人。据乌克兰情报部门透露，自今年6月以来，位于俄罗斯南部的沃罗涅日州就已经在开足马力盖营房搞基建了，不为别的，专门用来接收这整整3万名朝鲜生力军。俄军的气势很足，那么乌克兰又给这些太阳亲兵准备了什么礼物呢？按照乌军如今的战术布置，我们可以知道，面对这3万名缺乏现代无人机战术洗礼的朝鲜生力军，乌克兰的回应依然不变，体系化的降维打击。在2026年的俄乌前线，早已不是靠步兵排队冲锋就能解决问题的时代了。乌克兰将在前线布下由 FPV 自杀无人机、夜间重型无人机大家宝以及自动化防线构成的死角交叉网。这些朝鲜士兵绝大多数从未接触过自带热成像与 AI 追踪的无人机群，甚至不少人都不理解天上无人机为什么会追着他打。在乌军成熟的无人打击体系面前，朝军与俄军的集团式冲锋只会变成乌军无人机飞手的战果。此外，乌军将依托强大的星链通信以及实时卫星情报系统，把沃罗涅日及前线接收营区变成透明沙盘。只要这3万大军集结，乌军的火烈鸟和海王星就会在100公里外送他们回老家。当然，俄军不是傻子，他们当然知道仅仅3万朝兵根本无法填补前线的窟窿，所以他们还整了个备用方案，骗其他国家的人入伍。巴拿马外交部在7月24日爆出了一个惊天大丑闻，至少15名巴拿马公民被卷入了俄乌战场，甚至已经有人客死他乡。根据法新社的报道，俄罗斯的中介在海外打着招聘高级保洁、招聘重型机械操作员的幌子，用高薪把人骗到莫斯科，结果人刚下飞机，护照一扣，一把打不准的 AK-47塞手里，直接给送上了库尔斯克的战壕。巴拿马的代理外交部长欧约斯直接向全国发出警告，民众必须保持警惕，防火防盗，防俄罗斯。有趣的是，面对巴拿马外交部的问责，俄罗斯当局两手一摊表示，签署的合约属于自愿性质，话里话外就差说他们都是自愿为俄作战。实际上，这种拉人凑数的部队在战场上除了贡献逃兵率，没有任何战斗力可言。眼看前线打不过，后方俄式征兵又沦为国际笑柄，俄军也坐不住了。7月24日，俄军一口气丢向3枚昂贵的弹道导弹，直奔基辅。不过大家不要误会，觉得他是去炸关键军事设施。俄罗斯人是有自知之明的，他们知道自己的导弹无法突破基辅的核心防空网，于是卑鄙地将目标放在了一处体育场，因为那里正在举办一场闭门无人机技术展。事后，俄罗斯国防部迅速认领并公开承认此次打击，几乎将其宣传成了大获全胜。可见乌克兰的无人机确实让俄军恨得咬牙切齿。相对应的，乌克兰也做出了反击。泽连斯基在7月26日宣布，
乌军的纵深打击距离已正式突破3000公里，而且乌军已完成对新一轮优先打击目标的调整，将俄军后方战略设施死死锁定。大家或许还不明白3000公里到底是个什么概念，这意味着俄军广袤的后方失去了绝对安全，而且让战争的经济成本和心理负担全部都转到了俄罗斯腹地。根据泽连斯基的说法，仅今年以来，乌克兰执行远程制裁计划就已完成超过1000项远程火力任务，这就是俄乌战略最典型的差距，一个只敢对无人机展高高偷袭，另一个却直奔其老家，将后方核心设施尽数摧毁。俄罗斯的溃败正是埋在这些深远的伏笔之中。战争打到现在，乌克兰依旧在信息战、无人机战术和体系化防守中不断进化，展现出无与伦比的韧性。而反观俄罗斯，如今沦落到了要靠向朝鲜借兵3万，靠诈骗外国劳工，靠炸后方展会来维持形象的地步。只是俄罗斯人不会想到，当这3万名朝鲜士兵被送进沃罗涅日的营房时，全世界都看得清清楚楚。这场仗，莫斯科早已在战略、战术与道德上输得干干净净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到这就结束了。对于俄罗斯向朝鲜借兵3万的操作，大家有什么看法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别忘了长按点赞、分享并点击关注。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。